明天呢要回广东了，想买点海鲜送给我老板。那你不用去买了，我等一下你去赶海，等一下整一些东西给你带到广州去，是不是？你记得小时候我们经常在那边赶海吗？记得，应该就在那个位置。嗯。那时候你非常调皮呀、是不是？你还记得？那时间差不多了，我等一下赶海来不及了，我们先回家吧。啊，好。来了，我们到了前几天用大红鼓打过窝的那个水坑了。哇，很难走啊，这管太重了吧？我们2台机器已经安装完毕了哈。你看我后面上那个灯牌啊，可能坏掉了，怕晚上渔船看不见哈。工人们在下午也烈日炎炎下，还在那边修啊，很辛苦。来，我们也不说了，喊他，1、2、3。阿伯，来，好，敲过来了，好多鱼啊！哇，第一只就大红鼓，哇塞，跑到哪里去了？这么大，这几斤啊？来，彩鲷先抓。哎，哇，这彩鲷很漂亮啊！哇，几件大鱼一只，在哪里？哇，这是，哇，这，哇，进去！哇，刚刚好，这么大，有个力，这么大鳗鱼，哇，8爪一只，哦，哇，好大，哇，这么大，拍照，来，鳗鱼，哇，跑到这里来，哇，水抽不干，阿峰，水再抽干一点，来，哇，这是红花蟹，哇，19公，这红花蟹很贵，现在1斤要100多。哇，都是鱼，来，黑鲷啊，哇，土贵，哇，直接付啊，这个1斤要180。哇，哎呦，这什么？哇，金鲷鱼啊，来，哇，包公，啊，什么台呀？哦，大红鼓又一只，宝刀吗？图伦宝刀进去。哇，刀子，一摸刀子，这个叫温顺的鱼哈，你们都知道它叫什么鱼？哦，小奶鲷，黑鲷很漂亮。哎，来，又一只红花蟹，这只小一点。哇，魔鬼鱼，哇，这鱼有刺的啊，我们扔进去，等一下打。啊，小鱼很多。这么小15公不要，看看。哎，哦，小红鼓半斤，红标标，好久没抓鱼了，给我抓一只！哇，包公鱼，再来，这一只是什么？哇，这是桂鱼，表哥，这只鱼是不是很贵？哦，1斤要180。哦呦，这里还有只鳗鱼，我来。哦，小弟你走开，等下会咬人。哇，真龙在天，抓住！哇，抓住了，漂亮。哇，哎呦，这是什么？哎呦，阿峰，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没见过。啊，我也没见过这个，这有没毒啊？不知道。哦，这个不敢抓，放在这边还给他。哎，多宝鱼啊，漂亮，半斤多。这个鱼很好吃。哎呀，黑毛的季节快到了，这么小了我们也不要，等它长大之后就到这边来抓它。哎呀，这里躲了一只八爪，没看不见，漂亮啊！
小弟，扔到那个桶里面去。好背。哇，2只八爪。哇，又一只红花蟹，今天红花蟹抓很多。来，进去。哦。哇，好几件！刚开始就看见这只扁胡鱼啊，太小了，等一下拿去放生吧。哦，黑毛一大把一大把，哇，这么多！哦，哎，等一下一起放生。哇，都是啊！哦，这么多小黑毛！哦，漂亮！等一下，帮它拯救出去。哦，纸鱼都有。哇，这是土桂哈，这种鱼老人小孩都喜欢吃啊。哦，好，摸差不多了，我们回家吧。来。来，我们看一下今天的收获哈。来，我放在这边养一下活血虾啊。哦，大红骨，2只大红骨先倒这里面去啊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大家说，哇，鳗鱼不要跑了，哇，满满。来，还有一只鳗鱼。来，包公，多宝鱼，黑鲷，好多哈。来，魔鬼鱼，2只彩鲷，3只大螃蟹，19公。来，还有一只螃蟹啊。好，我们把这个扁胡鱼啊，还有这么多的小黑毛拿去放生掉。啊，有种啊！现在鱼我已经抓好了，现在开船回家吧，阿邦开船吧。好，我们这期视频就拍到这里了。喜欢阿生赶海的，加个关注，点个赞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好了，大家好，我是阿生。我们今天走到特一厨市场，买了这么多红鱼啊，这大眼睛的鱼非常好吃。然后我们今天买了将近有10斤吧，啊，你把握这个底条羹，这个羹只有16、17才能抽的羹啊。来，去打锅吧，鱼货多多哈。好，我们过2天过来把它盘掉哈，因为这个是底条羹啊，不能撑到18哈，我们只能17过来抽，加吧。2天后。我们已经开了1个半小时，到了这个底条羹了哈，阿布拉杆要加水啊，我们现在马上开盘吧，海水刚刚置下去啊，刚刚。来，阿布拉杆准备好了没有？好，盘着。哎，我们鱼抽干了，来了，都是鱼啊！哇，珍珠斑，第一次就抓不住了，珍珠斑公的哈，很漂亮哈。这里还有黑鲷，半斤。哇，哇，看见没？啊，两三斤，哦，哎，这里，哦，又是珍珠斑，这都是母的哈，因为身上没有蓝色鳍，一公一母。哇，窜上来了，包公。
哎，这么小19公，来，我们底槽坑去这边放生嘛，来，出去。鱼啊，好大，小头，哇，哇，4、5斤啊，喂，魔鬼鱼啊，哇，这里有个刺，哇，把它拔掉，哇，这个刺很毒啊，这里还有一只，哇，小小的，这个小小的刺不厉害啊，这拿回去。哦，已经包公看上来了吗？哇，好多鱼！阿土哥，哎，这什么珍珠斑？来这里，不要，飞掉。哎，看见一只大鱼的尾巴。哇，红骨就是很屌，好，2、3斤。哎，这里，哇，飞雕。啊，今天这个底槽坑半年没敲了，不错。哇，这是什么鲨鱼啊？听说这种鲨鱼也很难吃啊，等下不要，那就放生。哎，小狗鲨就是这么小的抓一只，等下一起放。哎，这里，哦，又抓了一只龙虾，它自己窜出来。哎，不要跑啊！包公，哎，这里，哦，有斑，桂鱼啊，来2斤，这里还有一只，切掉。哎，这里有一只八爪，哦，这个洞里面藏了很多残留饵啊。哎，还有，这来，哦，一直往里面转。哎，又是包公啊！这岛线还有什么？哦，爆土了！哦，这里有一只5星，这个5星不知道那个郑老板要不要？这个寄过这里可能被臭了。带走。哦，这里还是19公，我们也放掉。哎，有没漏？哦，有漏，小螺哈。这里还有个，哇，鸽子螺，这么小。哎，哦，金蟹，哎呦，这么大，哎呦，哇，哎呦，脚断掉一个，哇，这么大，应该有6、7两了哈，还是挺硬的，公的哈。来，阿旺吐哪一个啊？先放进去，不管它会不会咬了啊，给它咬了。哎呦，这里还有一只。哦，哇，这个半斤，啊，一对啊，来，哦，还有一只面包蟹，带走。这里还有一只，抽干了鱼就出来了。来，投篮，看我准不准？好了，我们摸了3、4遍了，我们回家吧。阿峰，我们去看一下渔夫。哇，好多！水拿过来，水拿过来。好，
来，我们看一下鱼货啊，蒙古，包谷啊，哎呦，黑鲷，蒙古，魔鬼鱼，哇，龙虾，珍珠斑，油桂，蓝鱼，很屌，八爪，黑鲷很多啊，还有主要青蟹。2颗哈，还有桂鱼啊，八爪，叶子螺，面包蟹，来，黑鱼，还有小尾巴。来，我们小可鲨跟这个拿去放生了哈，因为这个不好吃，小可鲨。来，打架的时候来。好了，我们等下回去把这个货真空包装一下，明天发给那个3名的郑老板哈。我们这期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喜欢阿生侃海的加个关注，点个赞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